我觉得，因为我是我是身为一个纯纯正正的中国人，我们在看到一些影视作品或者说书里面在教导我们应该谦逊，应该呃懂得与人和平的相处等等等等。我认为这些非常非常的好。但是，他没有教我们一点，就是当你是一个战士的时候，你在战场之上，这一切都是浮云，你需要干的就是打倒你面前的这个人。所以我觉得现在 LPL 的选手已经慢慢的在掌握这一点了。 今天将会决出 LPL 夏季赛的冠军，以及 S 七 LPL 赛区种子的名额。这次两边的队伍是 EDG 跟 RNG，然后也是他们在 LPL 在决赛场上第三次的相遇了。他们之间的恩怨，或者说他们之间的竞争关系，他们粉丝之间的较量，是中国两大粉丝群体，呃，一边是以 Uzi。 RNG 为首的，一边是以厂长 EDG 为首，我觉得，我觉得这就是要争到你死我活，要争到头破血流的一场战斗。应该有了，减速到，<了>双 buff 粘住，哇 b u 直接拿到了一血。啊、悠哉回归到战场上，这个这个 ADC 应该说是在 LPL 赛区。 可以说，在世界范围内最有影响力，或者说最有牌面的一个 AD，他回到赛场上给 RNG 带来了又是另外一种改变。他们虽然能赢下比赛，但是他们没有到达一个完整的拼图，然后他们没有自己的灵魂人物。嗯，我在 LPL 的最终目标肯定是拿到一个联赛冠军，因为我打了很久的职业，然后到现在还没有拿到过联赛冠军嘛，就进决赛也进过几次了，就是没有拿到过。 小虎这边直接关大招，天女三花，S，, <S 恭喜 RNG 在 BO5 的第一局里面拿下了比赛。如果这次我们能够打赢 EDG，我觉得对于我们整个团队来说都是一个非常好好的表现吧。你想到现在我们先拿下一层了，现在压力在他们身上，现在压力开始开始会倾向于他们那边了。就你们现在只是说还没打开，还没打开，你们现在把自己打开，好吧？ 疯子一进场，完全没有还手之力，又是一波 triple kill。干使<杀>悠哉出道的时候，我觉得他的打法或者说他的凶悍的风格，但是就这种风格之后，我觉得他的性格也是有一点点不合群，或者说有一点点暴躁。但是我们看到现在的悠哉他，他为了团队能做出很多的改变，然后他为了团队，我觉得他能牺牲很多。我觉得他相较于刚出道时候的悠哉，年轻的悠哉。 现在是少了一些锋利，但是它多了很多成熟。我觉得在我心中，现在的优哉是最完美的优哉。这里常常没有办法让我来杀你。 如果这次夏季总决赛能跟乌贼一起拿个冠军的话，就可能可以先帮他完成一个心愿吧。嗯，我觉得这这一次 LPL 的决赛让我更想要拿去拿到这个冠军嘛，因为我觉得这是这是离我们最近的一步。然后就说这个夏季赛的时候，我就说就是让二追三的情况有很多，所以你们这次这把一定要记住。 就是这一把，就是我们最稳的一把，把它拿下来，不要再给他们有后面的希望，<有>直接让他们知道什么叫绝望。所以 EDG 虽然说是在 LPL 历史上成绩最好的队伍，队伍今年的春季赛 EDG 也是没有进到决赛，EDG 的统治力。 应该说遭到了一些的削弱，所以在这个夏天最大的故事就是厂长回到了比赛的舞台。因为我们知道，在 S6 失败之后，厂长有很长一段时间，呃，没有在 LPL 登场。嗯，这次的夏季赛的比赛，就是对我、对我们、对我来说还是挺不同的，因为这是因为我们春季赛的成绩并不是很好，所以说夏季赛我们的积分压力很大。 先好好赢下这一盘，第一盘。先好好赢下这一把，就当现在是个 BOE，BOE 赢了就赢了，输了就输了。这一把我们中野应该是洛斯撑住啊，我们撑住打团就赢了。这一波 EZ 跟布隆两个人非常的危险，别、哎、跳过来了，不不不不闪现过来，闪现躲了一个，一枪举头，漂亮。对于 EDG 本身的 LPL 的地位来说也意义非凡，因为之前他们一直被人诟病的是大赛弱，厂长被人一直诟病的也是。 你一到大赛你就拉稀，一到大赛你就把自己平时那个状态打不回来。就去年前年的话，他的游戏方面、心态方面不是太稳定吧？就是他近近年来的话，就是把他心态就是控制的挺好的吧？就比赛方面的话，就是会打得更好。就他对于我来说的话，应该算是一个哥哥也，也也是其实就算是导师吧。就在生活方面的话，就是挺照顾我们的，然后就是。 在、啊、游戏方面也会教我们很多东西，然后领导我们吧。现在谁谁赢谁输都不好说，真的完全不好说。三杀继续，还在追，在还在追，逃不掉吗，逃不掉，最后一下，哇，四杀的效忠，我们恭喜 EDG 是扳回一局，双方战成一比二，悬念还在继续比打团比打团，感觉安安 G 前面也不猛比打团吧？对，打团吧。 在春季赛，就是我没有上的原因是在于我的沟通就是没有那么的好啊，所以说场上的指挥就交给了田野来做。在比赛的时候，他那时候没上场的话，感觉我自己的压力也会大很多。然后他不在的话，也就就感觉不是那么稳吧，会有一点担心。我们看到，那这场比赛打完之后，现在 EDG 和 RNG 战成了二比二平。 呵呵看一下第五局的决胜局。最后,最后一把 SKT 好吧？最后一把 BOE，最后一把 BOE，最后一把 BOE。啊啊，啊啊他能死？哎，怎么回事？他、啊啊、哪没补出来？嗯、啊，绝对没。啊 稳住，稳住，稳住，稳住。一定是稳住发奖。阵容还有，呃，先抢什么后拿什么，这些都无所谓了。懂我意思吗？要更像平常的自己才能赢。这边我的我还没有真马，对，你们现在不能激动好吧？你们激动的话，你们失误会变多，好吧，好吧。 오히려 쟤네가 조급해야 한다고 생각하고 쟤네가 좀 쫓기고 있잖아. 他们现在被我们赶他们现在他们现在被我们追好吧 就可以了。我在的话，就我觉得我们队伍的话，就可能有就比较有主心骨一样吧，就就做任何事情的话，都可能有目的性一点吧。队友们都觉得就更像队伍的一一种精神吧，精神领袖这样子。也许队友们觉得我的呃加入让队伍变得更加有凝聚力，或者说更加有执行力了吧，嗯。 我们深呼吸，别慌，正常点打。对，我都不慌，你们慌啥？对呀、啊<慌>，我都不慌，你们慌啥呢？我也不慌，你们慌啥？你留涛一级学 Q 的吗？可以的。我这把可以两级抓下，你帮我打红红两级拿下怎么说？ 叠到四层他必死啊！OK OK，他必死的。OK，我们要不要试一下？要不要试一下？你你觉得可以就来，你觉得可以就来。别插了。有人 Q 上他吗？应该可以，应该可以。啊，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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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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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技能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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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杰被减速到了，连起来，伤害就高。悠哉这边也是不打算交这的闪现了。现在悠哉好凶啊！大招拉一下中倍，中倍这边还是一个板甲，这边准备要进场，但悠哉这边又被秒了。看这边的话，皇子也真的太自信了呀！这边的追击，太自信了，太自信了，太自信了。在厂长回归之后。 我记得有一场比赛，他们打完之后，我用了一个用用了一句话来形容他们，就是 E D G 回来了。要开了！秒这波很关键，过来打 Uzi，Uzi 秒死。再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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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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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打再打再打！再再打再打打打打打打打！打打打！ 我们恭喜 EDG，居然在 LPL 的决赛上面完成了让二追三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哇这一场比赛到底了什么？我的天哪,哪！EDG，他们又证明了，自己的王朝还在继续。 现在比赛的结果是我们三比二赢了嘛，而且是，呃，很有意义的一次拉二追三，也是我的第一次拉二追三嘛，所以说我觉得，呃，对于我来说很重要，很有意义。嗯，就在呃第五把的时候，当我下路两级刚开始，呃，对面 UZI 的 AD 的时候，我觉得这把，在心理上面我们已经占很大优势了。对于小狗来说，无冠的魔兽依然是存在着。 但是今年对他来说依然还有机会，因为 S 系列赛他将会成为 LPL 赛区的二号种子。但这个 b o 五，说实话，我们还是学习到很多东西的。所以说之后我们要更加努力训练，然后变得更强，然后去准备这个世界赛。因为是呃在中国打嘛，所以说我们要好好的作为 LPL 的第一种子，我们要打得非常出色才行。前段时间我们发挥的不是那么的好。 但这次我觉得赢下这次决赛之后，我们就会会变得越来越强大的。然后，让他们期待我们世界赛的发挥吧。EDG 一直被诟病的还有一点，就是内战内行，外战外行。那这一次 S 七在自己的地盘上，尤其厂长是武汉人，他多么的渴望能够在自己的家完成自己职业生涯最完美的那一个据点。 那肯定大家都在期望着 LPL 队伍能打进鸟巢，能打进决赛。这对于我们来讲的话，是一次机会，但是也是一次挑战。如果我是粉丝的话，我觉得我对第一种子的期望就是所向无敌吧。 战胜任何对手的人，战士。